想还没弄懂，所以在花火时下应该把真心清空，游走于谎言之间构建起来的朦胧，却像是美的不可方物，爱里带风度。当眼神开始泛出冷漠显得无辜，言不由衷在乎想的体无完肤，选择放下全部走不出的迷雾。对不起，是我作茧自缚，是我爱的太真太过天真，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，也是我自说自受。